好，谢谢啊，本来是，好啦，完了。太多不能吃猪肉啊，不能吃猪肉，在餐厅就不能吃猪肉啊。就是在我们中职啊，哎，谢谢，辛苦了。就在台北的，就我们这个马可，也是办。我来录影，继修，欢迎回国。他的专业康无顺的代志一大堆。哦，所以你现在是等于是你这个中心里面的一个来，民歌，哎，欢迎。铁哥哥，你要先走。来，铁哥哥。如果他时间可以的话，我是觉得还是可以给这个的。差费有多少钱？马场兄来一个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这边脸比较黑。啊，光线。这背光。对，背光。近一点就不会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反正都是黑的。黑啤酒。黑比我更黑。这是每天晒太阳。车上兄，车上兄，看过来，再多给你1秒钟。多给阿希。有，他们真的。对吧？董娘，你好，这边都是老师哈。我的龙眼，谢谢那个。来，老师们。好，谢谢。我们有先见之明。哇，你们太厉害了，我没有看到这个。要不要你们这么 share？ 谁要当背景啊？这个吗？这个背景。你们两个。干线不是慢的哦，快的哦。1个小时300公里的。这个我很有兴趣。哦，那你一个地方。